师师尊不要。灵鬼魅影不快如鬼魅，却被你修炼的比我死去多年的太奶走路都慢，死。四门魔功毫无进步，死！师尊，我已经参悟透功法，请再给弟子1个月的时间，弟子一定让师尊满意。他叫陆离，本是现实世界996的牛马，意外猝死穿越到了这里。这是一个佛魔道3教鼎立的仙魔世界，所幸穿越而来带着系统，任何武功不但一学就会，还可以自动修炼。但他所修炼的都是魔教功法，不是杀人饮血，就是拆骨吃肉。作为一个现代人，他无法修炼这些魔功，而今天便是阴冥鬼宗考核功法的日子，所有不合格的弟子都会被鬼魔真人当场处死。要不是看你资质不错，本座一巴掌将你拍成南瓜饼。再给你1个月，你要是修炼不成，本座就将你剥皮充草，练成草人。这次检验本座很不满意，下1个月你们还是这般废材，通通都得死，滚吧！恭送师尊。陆师弟是在为修炼的事情烦恼吗？要不要去我房间，我给你指点药？多谢萧师姐的好意，这等小事就不劳烦师姐了。那好吧，得去藏经阁找点新功法，先把眼前的危机度过再说。陆离，哼。白骨炼心诀需要取活人骨，不适合；血蛇魔瞳需要采100双人眼，不适合。上万本功法全是魔功，竟然没有一本合适的。笑话！我阴冥鬼宗乃是魔教宗门，不杀人不养鬼，还算什么魔宗？你这小子，说你是不是正道派来的卧底？好强的威压！这老者修为起码是金丹。这位长老，你见过这么差劲的正派卧底吗？若我真是卧底，恐怕到月底就要被我的师尊灭杀了。魔鬼真人那小子的外门弟子，按照他的脾气，确实如此罢了。你小子慢慢选吧。这位长老，不知道你有没有适合弟子修炼的功法，可否赏弟子1本？好，老夫见你有点任性，就给你1本。这是老夫以前斩杀2个元婴得到的功法，不过练不练，可就是你自己的事了。谢长老。这个小和尚就是金刚诀，小女孩就是紫霞炼日真经，怎么这么小？看来2门法诀都是残缺的，只有上半部。不过这都是正派功法。先修哪门？现在是晚上，得明天早上才能修炼紫霞炼日真经。恭喜宿主，你已经学会金刚诀，你的金刚诀对你的坚强意志很满意，修炼效果提升50%，进度增加1%。果然自己适合修炼正道功法。你的金刚诀因为你努力参悟功法，对你更加满意，修炼效果提升80%，进度增加3%。别呀，佛经而已，我也会啊。前世开发游戏程序时找不到 bug， 可都是用般若心经来调节情绪的。阿弥陀佛，万佛齐鸣，无上佛尊现身。这等异象，不是佛子转世，就是有无上佛经现世。佛在南方万魔山。阿弥陀佛，魔道当命，联系道门准备攻打魔教吧。另外派遣佛门弟子入万魔山，暗中寻找佛子佛经，绝不能让魔教道门先找到。就在这一瞬间，无数消息从佛国传开，中州道门、海外诸岛、深渊妖魔，还有万魔山的魔道各宗，平静许久的天下，在这一刻暗流汹涌，各大势力开始蠢蠢欲动。但此时，搅动天下风云的罪魁祸首正在自己的洞府里兴奋不已。没想到功法还能进化了，有意思啊！已经早上了吗？看来这紫霞炼日真经还是一个勤奋好学的好孩子。对了，这里是魔教啊，魔教高手一眼就能看穿自己的修为和修炼的功法。金刚诀还好说，只是炼体功法，但修炼飞天观的真传法诀紫霞炼日真经，岂不是找死？对了，可以去那个地方。这不是陆师弟吗？这是要去哪？万鬼窟。去什么万鬼窟？走，跟姐姐去房间，我给你指点功法。萧师姐好意，我心领了，再会。哼，魔教的人能有什么好心？切，真是无趣。看来得想个别的办法，杀了此人。鬼魔真人向来一次只收1个弟子，其他人都得死。万鬼窟，阴冥鬼宗放养鬼魂的地方，分为3层，最外层是炼气级别的鬼魂，往里是筑基级别的鬼魂，最中心的一层是一只元婴级别的鬼王居住修炼的地方，视为风度。这好像一个乱葬岗。你的紫霞炼日真经因为来到巨阴之地，身体不适，修炼效果下降200%。果然有效果，这就跑了吗？不过鬼呢？这万鬼窟不是阴冥鬼宗放养阴魂的地方吗？怎么连1个鬼都没有？你好，有鬼在家吗？是谁？我是万鬼窟的巡逻弟子，你是第1次来万鬼窟的？是的。这少女的修为应该是筑基期，以我现在的力量打起来胜算不高。这里是万鬼窟的最外围，阴魂都被清理的差不多，你想要找鬼，得往万鬼窟里边去找。这里有一份地图给你。魔教的人有这么好心？5块下品灵石。那个师姐，我若是不给呢？师姐开个玩笑，这就给你，算你识相。你也不用不开心，你拿着这份地图，日后若是遇到找麻烦的人，就直接报我清河的名号，保你无事。不过你若是找事闯进别人的地盘，那我也帮不了了，你好自为之吧。
可恶，竟然被收保护费了，先记在小本子上，等日后。这个地图确实没问题，接下来便是找一处极阴之地，让紫霞炼日真经修为倒退，顺便修炼金刚不坏神功。你的紫霞炼日真经很是不满四周的阴气，极度烦躁，不慎走火入魔，修为倒退。很好。你的金刚不坏神功因为聆听无上佛经略有所悟，进度增加1%。3个时辰才增加1%，速度变慢了。这么算下来，得半个月才能突破到第4层。算了，先专心修炼吧。这是厉鬼，看来是自己强横的血气吸引了这只嗜血的鬼婴，有点麻烦了。不好，是血气，普通的鬼怕阳刚血气。这都行，击杀大头鬼婴，白骨催心掌和灵鬼魅影步就长经验了。这么说来，月底的功法测验就可以过关了。这兔崽子跑得真快！阿弥陀佛，我佛慈悲，送你去轮回。继续用血气来吸引厉鬼。在万鬼窟待了20天，紫霞炼日真经的修行进度终于倒退为0。现在谁也不可能看出自己修炼了飞天观的真传法诀，境界虽炼气一层，但是不比法宝的话，战力堪比筑基初期、中期的魔道修士。该回去了，休息3天，准备应对鬼魔真人的检验。这小子终于走了，区区一些厉鬼杀便杀了。不过这小子嘴上说着阿弥陀佛，下手却比谁都狠，招招夺命。他是谁的弟子？是鬼魔真人的。鬼魔真人，这老鬼居然还有这么一个资质上佳的弟子。哼，要不是这老鬼快要突破元婴，我直接抢了这小子来当弟子。是啊，确实可惜了。不过当不了弟子，可以当夫君啊。你的白骨催心掌觉得金刚不坏神功很碍眼，出手挑衅，结果反被教训一顿，心情抑郁，修为倒退。什么？功法之间还会打架？白骨催心掌，这孩子真让人不省心。先不管了，在万鬼窟精神紧绷了20多天里，实在太累了，得好好歇歇。尔等速来！哎，这一天还是来了。弟子拜见师尊。4月已到，今日为师继续检验你们的功法修炼进度。小香，你先来吧。是。这道嗜血魔气凶猛，应该是吸了10个修行之人的血气，不错不错。谢师尊夸奖。你先退到一边，陆离你来。是。鬼影重重，4道残影，这是灵鬼魅影步练到第4层才有的异象，怎么可能？不错不错，陆离，本座没有看错你，你的资质上佳，只用1个月就将灵鬼魅影步练到第4层鬼影重重的境界，简直不输本座的大弟子。谢师尊夸奖。小香，你也不错，本座也颇为满意。谢师尊夸奖。不过本座正在修炼的紧要关头，暂时没有多余精力招收弟子。这样吧，1个月后，本座再次出关检查你们的修为，谁更胜一筹，就招谁为真传弟子。对了，这一次本座是必死关，你们自己小心一点。若是死了，本座也懒得替你们收尸报仇。恭送师尊，陆师弟你好棒啊，竟然以炼气1层通过师尊的检验。侥幸而已，萧师姐没别的事，我就先走了。等一下，陆师弟，竟然是残影。萧师姐，你这是何意？何意？当然是杀死师弟你了。这是冰灵鬼草的毒，什么时候？你怎么会有这么强大的血气力量？你的白骨催心掌，因为你第1次斩杀修行者，异常兴奋，修炼效果提升300%，进度增加10%。不错不错。资质上佳，心性很绝，更重要的是这份远见提前下毒，立于不败之地。这份心机城府，本座当年也远远不及你。弟子参见师尊。本座倒想要向你请教请教，你是如何修炼的？师尊，这横练肉身是因为弟子修炼了一门佛门炼体神功，名叫金刚诀。这门功法是藏经阁一位长老给我的。还真是金刚诀，居然还有飞天观的紫霞炼日真经，这是哪位长老给你的？是那位白发长老。弟子也没想到自己在修炼这门佛门炼体法诀上竟然如此神速。神速？那为师倒要看看你究竟是神速还是佛门的卧底。哼，还以为你就是那个转世佛子，白高兴一场。转世佛子？既然是那位长老给你的，你就收好吧。是。
从今以后，你就是为师的真传弟子。这块令牌你自己收好，等下去山边自己挑一座洞府住吧。本座也不是什么小气的人，你既然成了本座的真传弟子，这本可以修炼到筑基圆满的嗜血吞天功和上品法器养鬼塔也一并收着吧。值5000下品灵石的上品法器，竟然这么大方！弟子拜谢师尊，祝师尊仙福永享，寿与天齐。哈哈哈，不错不错。行了，去吧，好好修炼。有什么不懂的，去问你的师兄师姐。弟子拜谢师尊，弟子告退。终于过关了，先收拾一下东西，然后去挑选新洞府。这入门弟子和真传弟子住的地方还真是天地之别。狗系统出来。先提升境界，将金刚不坏神功提升到第4层，然后修炼到金丹境界，就可以找机会提桶跑路了。现在先去看看老鬼给的嗜血吞天功是何种的功法。这门魔功看来也不适合我修炼啊，居然要吞噬人血，修炼到最后还会嗜血成瘾。不对，吞噬天地元气。紫霞炼日真经正好合适，这点足够。运转嗜血吞天功。恭喜宿主，你学会了嗜血吞天功。你的嗜血吞天功因为吞噬了5行耗日真气，心情愉悦，修炼效果提升100%，进度增加1%。看来以后可以直接修炼紫霞炼日真经，再让嗜血吞天功进行吞噬，间接修炼魔功。这样一来，魔功修炼飞速不说，还不用吸血。师弟在家吗？我乃八师兄，姓白，名金飞，想和师弟交个朋友。师兄大驾光临，有失远迎，失礼了。大家都是师兄弟，何必多礼？咦，师弟你竟然只是炼气1层的修为，有何不妥？没什么不妥，不过师弟如此修为，却能通过师尊的考验，被师尊收为真传弟子，必定是有过人长处。师兄过奖了，师兄尽无聊，还请师兄不要见怪。师弟我刚刚入住，连桌椅都没有备齐，也没有上好的茶酒，失礼了。不用客气，我早就猜到了，你那个五师兄离开前将所有的东西都收走，什么都没有留下。五师兄，也就是这观星楼的上任主人，可惜已经陨落了。师尊一共收了13个弟子，现在只剩下大师兄、二师姐、三师兄、六师姐，还有我，其他的不是死了就是失踪了。看来给鬼魔真人当徒弟风险是真的高。话说师弟现在手头应该不宽裕吧？修行最耗费的就是灵石，若是没有，我可以借灵石给你，不用利息。师兄这么大方，难道是看上我身上的东西？哎，师弟多想了，都是同门师兄弟，我怎么会觊觎师弟的东西？你只需要写一份抵押借条即可，只需要写明万一以后师弟还不起，或者出了意外，身上的宝物归我就行。当然，除了灵石之外，师弟若是想要其他法器、魔功、灵鬼、天才地宝，甚至是绝色女人，师兄我都可以帮你弄来。原来是个中间商，师兄好意心领了，我暂时没有急需的东西。你年方18，血气方刚，连女人都不要，难道你喜欢相公？这倒不是，我乃草莽英雄也。师弟口够重的，能够变化人形的蛇妖，起码是金丹大妖，这我可弄不来。哈哈，师弟你还真是有趣，有没有兴趣去我的洞府坐一坐？我那有上好灵果美酒，还有会不少身怀绝技的美人。谢师兄好意，今日的修炼功课还没做，我就不去了。行吧，下次再聊。这一群师兄师姐恐怕也不是什么好人，还是得先修炼。终于突破到炼气3层了，现在的修为够发挥出养鬼塔3成的威力。这嗜血魔光厉害是厉害，但也太消耗法力了，短短3息就给自己整虚脱了。嗜血吞天功外出，还发现了一只下品灵鬼，得赶紧去晚了，估计这只下品灵鬼就被人抓走。况且万鬼窟还有一个需要防备的人。果然是你，好久不见啊！见过绿鹤师姐。客气啥？诺，之前的5块下品灵石还你了。师姐，这是何意？你现在是阴冥鬼宗的真传弟子，还是白金飞的师弟，也是自己人了，收着吧。那我就多谢师姐了。不过我很好奇，炼气1层修为的你是怎么成为真传弟子的？能不能告诉我呀？侥幸而已。你这人啊，说谎话骗人也不认真点。这给你，这是整个万鬼窟的地图，你拿着这幅地图，可以在万鬼窟里随意走动，去上边标注的任何一个极阴之地修炼。那我就多谢师姐了。好，那我走了，下次再见。对了，我一般在这地图的最中间修炼，你有空可以过来找我哦。这女人好深的套路，先拉拢后吹捧，最后临走还用上媚术来一下似是而非、欲拒还迎的邀请。这一套下来，恐怕普通的少年已经想入非非了。算了，这些事日后再说，先去抓灵鬼。7尺高的葬魂术，就这了。还真的有灵鬼，想走？这还真是下品灵鬼，不错不错。
这小子运气真好，跑出来练功都能找到一只灵鬼。这小家伙跑路的姿势，就跟当年奴家夫君回家时，隔壁那韩老魔跳窗节节而逃的姿势一模一样，真是叫人怀念。韩老魔，夫君，你们说是不是呢？这个毒寡妇见到这一幕，赤发男子神色大变，仿佛是想起什么可怕的事情，直接瞬移消失不见。他可不想被吃掉，变成他肚子里永世不得超生的怨魂。嗜血吞天宫这个孩子真懂事，还知道找灵鬼贴补家用。接下来把灵鬼卖了，换下品灵石来快速提升修为，说不定下次直接就找到一只中品灵鬼，甚至是上品灵鬼。不过该卖给谁？绿河那个女人心机算计太多，实力太强，找她容易被坑。还是卖给白金飞吧，毕竟是同门，而且这人似乎有些门路，说不定可以从他那里搞几本佛门功法。陆离，他怎么来了？陆公子，请稍等，我家公子听到铃声，马上就来。陆师弟难得光临寒舍，有失远迎。白师兄客气了，师弟请。师弟，我这酒池肉林，你觉得如何？师兄，这酒池肉林还行，只不过师弟我有一个疑问。哦，陆师弟请说。你说他们万一在酒池里偷方便，你说这酒池里的酒还能喝吗？靠！这个杀风景的玩意，我让你看美人，是让你想这个的吗？好了，这些小问题就不要在意了。陆师弟，请。好。师弟，你修炼的嗜血吞天功，在1个月之内竟然不靠吞噬任何灵血，硬生生将嗜血吞天功修炼到第3层，这等资质在宗门之内绝对是首屈一指。师兄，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吞噬任何灵血？师弟，你整天闭门不出，手头又不阔绰，一份灵血洞则上万灵石，你怎么可能买得起？确实，埋头苦修，确实修为提升太慢，所以想弄一份灵血。哦，师弟是要借灵石买灵血吗？不，我是来卖东西的。卖东西？这不是师尊炼气期用的养鬼塔吗？师弟，你想卖了它？师弟，你不怕师尊生气？当然不是，我卖的是里边的灵鬼。竟然真的是灵鬼！师兄，这下品灵鬼你可还满意？满意满意。20万块下品灵石。什么？20万？师弟，你应该知道，下品灵鬼只值1万块下品灵石。师兄，大家虽然是同门，但你也不能当我是小白啊。算了，你不想买，那师弟我只能去找绿河师姐了。师弟慢着，有话好好说嘛，大家是同门师兄弟，都是一家人，何必呢？哦，一家人，既然大家都是一家人，那么师兄你是不是更应该接济一下我这穷困潦倒的师弟？陆师弟好一招顺水推舟，这一次较量是师兄我输了，输得心服口服。师弟，既然被你看穿，那我也就实话实说吧，我给你10万块下品灵石，你就将这只下品灵鬼卖给我吧。真的？千真万确，我向阴冥祖师发誓，若是有半句假话，天诛地灭。居然把阴冥鬼宗的祖师都拿出来发誓，看来是真的。成交。对了，师兄有没有一些佛门法诀？我修炼的炼体法诀是魔改的金刚诀，现在卡在瓶颈，想要借助一些佛门法诀参悟一下，说不定能够触类旁通，突破境界。魔改的金刚诀，巧了，我也修炼过，也收集了一些佛经和功法。师弟跟我来。恭喜宿主，你学会了大罗法印。这是一篇教人成佛的法诀，并没有什么强大的武技，白高兴一场。不对，这大罗法印说不定也能像金刚诀一样进化。师弟，这佛经莫非有什么不妥？并没有，师弟我只是在回味刚才那本欢喜大禅法而已。我还以为师弟你不近女色呢，原来是好这口。有机会师兄带你去万魔城开开眼界，那里的拍卖场上不光有3000佛门的师太，还有道门的道姑呢。你脑子里除了女人，能不能装点别的东西？师兄，这道姑师太以后再说，我现在还要回去修炼，你把灵石给我吧。另外，这些佛经和功法能否借我参悟一阵呢？行，师弟，这一枚储物戒里有1000块中品灵石，你点点数。另外，这个储物戒也送你了。师兄，你这就有点大方了。下品灵石兑换成中品灵石都会折价，你这岂不是让我占了便宜？师弟，你聪明机智，修炼勤奋，最重要的是你运气好，去逛一圈万鬼窟都能找到下品灵鬼。师弟，我很看好你，这区区一点小便宜，师兄我自然不会计较。多谢师兄，那我就先告辞了。师弟慢着，有一件无比重要的大事要对你说。什么事？师尊这次闭关有很大把握突破元婴，一旦突破，你我在阴冥鬼宗的地位也会水涨船高，这是大喜事啊！师兄你为何愁眉苦脸的？哎，师弟你是不知道，魔教金丹千万，鬼魔真人惹一半。怎么会这样？师尊怎么会和这么多金丹修士结仇？哎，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仇，就是师尊以前儒雅随和，经常习惯性问候别人的双亲，所以。难怪鬼魔真人的徒弟更新的这么勤快。这次一旦师尊突破元婴，必定会有师尊以前的仇人前来祝贺，他们自然不会和师尊撕破脸，但是让一些后辈来挑衅我们，踩师尊的脸面，却是有极大可能的。会死人。所以师弟，你要不要买一份灵血？届时仅售999块中品灵石，购买立赠10个绝色美人。白师兄，你这刚才是在开玩笑吗？没有的，刚才的话都是真的，我可以向祖师发誓。所以这灵血你买不买？告辞。真是不简单啊，怎么钓都不上钩，有意思。
太妙了！大力金刚、大罗诸佛、世尊弥陀、般若巴马霍。好一个大力金刚法咒，第一层就让人发挥出双倍的力量，简直凶猛无比。接下来再试试大威天龙法咒的威力。大威天龙、大罗诸佛、世尊弥陀、般若巴马霍。这第二道大威天龙法咒需要的法力太多，起码得筑基才能召唤。继续修炼。果然修炼还得靠氪金。看来修炼到炼气4层，这一道嗜血魔光威力提升了不少，总算多了一种远程攻击法术。怎么天黑了？韩师兄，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雷劫怎么突然就降临了？师尊要渡元婴雷劫了。这老鬼的天赋和我有的一拼，这么快就渡元婴雷劫了？不好，雷劫劈下来了。还好宗门的大能出手了，激发了无上魔阵，师弟我们安全了。这个阴冥鬼宗能够挤入魔教10门之中，确实是有几分实力，竟然能够隔绝天道雷劫。那我们还能回到鬼峰山吗？恐怕不行。这元婴雷劫笼罩范围起码1000里，我们待在鬼峰山容易受到牵连。麻烦了，没想到鬼魔真人突然晋升元婴，这下突破炼气5层的日子又要延后。师弟，我去万魔城为师尊准备一份祝贺礼物，你要不要跟着一起去？你心心念念的师太、小尼姑，甚至蛇妖那里都有的。这两袖清风怎敢误佳人？我还是不去了，就待在万鬼窟，看看能不能再找到一只下品灵鬼吧。可惜了，我还想和陆师弟你同台竞技呢。我可去你的同台竞技。师兄，我去万鬼窟了，祝你在万魔城玩得开心。告辞。啧，二师姐，我们这位师弟身上秘密不少啊，这么快就修炼到炼级4层不说，这一身横练功夫，比起你的化龙真身如何？他就是那个草莽英雄。果然还是实战提升的效果显著。等等，别！打不过就加入嘛，底线真是灵活啊！既然白骨催心掌加入佛门阵营，那岂不是听般若心经也能产生变异进化？还真的可以，那以后岂不是可以随意修炼魔功，然后让大罗法咒狂殴他们，这样就可以将魔功化为佛门功法，再让般若心经将其蜕变进化。炼气圆满的厉鬼吗？刚好试试变成大慈大悲掌后威力增加多少。威力起码提升了1倍，不错不错。下撇灵鬼，这次真是运气爆表啊！什么人？小子，我乃化血真人的真传弟子，我的哥哥是黄泉真君的关门弟子，识相的把灵鬼交出来吧，不然就别怪我这破魂针不留情面了。这位师兄同门相残乃是大罪，你真敢出手吗？我不敢，不过嘛。我乃巡逻弟子，发生什么事了？师兄，此人抢走了我养的灵鬼，还出手打伤了我，你可要为我做主。竟有这种事，狂妄！杀人了，道盟入侵了！是谁在这乱喊？竟然敢说道盟入侵了，找死吗？黄泉真君真传力警见过赤真人，弟子正在巡逻，发现此人有残害同门之疑，刚想出手擒住，没想到他竟然直接大喊道盟入侵，简直是罪大恶极！及你老莫，你。二位真人，我乃鬼魔真人门下真传弟子陆离，适才在此处练功，无意发现一只下品灵鬼，却被这人出手偷袭，抢夺我的灵鬼，还请真人做主。什么鬼魔真人的真传弟子？麻烦了！这小子开口逼问候别人娘亲，就知道绝对是鬼魔真人的真传，而厉景的师尊是元婴中期的黄泉真君，两边都不好得罪，有点难办啊。这事好办，真假与否到刑罚御殿的问心镜前一试便知。也好，今日执掌刑罚御殿的长老是我的师伯，他一向都是铁面无私、刚正不阿的。麻烦了，这都叫上师伯了，黑的也能说成白的了。陆里是吧？你要去刑罚御殿自证清白吗？那地方进去了可不好出来的。当然要去，我陆里短短1个月不到就找到2只下品灵鬼，天命所中，这个家伙却出手谋害我，我怀疑他是道盟卧底，故意杀我，损我鬼宗气运，我要告上宗主，为我主持公道，我要见宗主。这小子小事化大，大事化诈，将来绝对是个魔道杰出青年。好了，厉景，你赔100块中品灵石给这个陆里，这事就当没发生过。是真人，这不合适吧？厉景，本座看着你师傅的脸面上不对你们2兄弟搞的小动作计较，怎么你真要将这些破事捅到宗主面前？弟子遵命。且慢，什么事？100块中品灵石不够，得加钱。
两位真人，这小子实在太嚣张了，请批准我跟他单挑，一决生死。我一个炼气4层和你一个炼气圆满的一决生死，你这是什么屁人说的什么屁话？小子，我压制境界，只使用炼气4层的法力，你敢不敢应战？不敢。小家伙，悄悄告诉你，丽景这两兄弟心眼最小了，不管答不答应，丽景二人事后都会找你寻仇的。好，我答应你的挑战。穿越神魔教反派，师尊鬼魔真人心狠手辣，一言不合就大杀四方。同门师姐更是想和我行双修之法，企图将我炸成人干。所幸穿越而来带着系统，任何武功不但一学就会还可以自动修炼。但让我没想到的是，功法之间不仅经常打架，还会外出拐带其他功法。这小子真是武大郎吃奶，跳起来做，竟然敢挑战丽妃师兄！不用看，输定了。好，既然你们定下生死决战，为保证公平公正，本座将在你身上施加禁制。一旦你使出超过炼气4层的法力，你就会法力失控，全身僵硬。有劳真人。小子，去死吧！万鬼幡，这是那位黄泉真君在上古遗迹寻来的上古法器啊，这就有点无赖了。不自量力！哦，糟了，触发禁制，动不了了。好魄力，确实是好魄力。上品法器说自爆就自爆，狮子搏兔一用全力，丽妃这么轻敌，死得不冤啊！你竟然敢杀死我弟弟！丽景，愿赌服输，你别乱来。小子，我弟弟技不如人，我替他认栽，这是你的赔偿，以后我也不会报复你。走了，丧亲之痛，又失去一件宝物，竟然能瞬间恢复冷静，这个丽景绝对是个难缠人物，以后估计麻烦大了。杜里，你不错，有没有兴趣做我徒弟？多谢赤真人赏识，不过师尊待我恩重如山，我不能忘恩负义。屁的恩重如山，鬼魔真人收徒弟那套我还不明白，整得跟养蛊似的。你来我这边就不同，我现在一个弟子都没有，你来了就是我的唯一真传弟子，我的传承衣钵都给你。赤真人，我虽然敬重你，但绝不让你说师尊的坏话。师尊传授我无上法诀，赐我上品法器，教会我做人儒雅随和，以德服人，慈悲为怀的道理。算了，娘的，果然是鬼魔真人的徒弟，说话就像母猪带奶罩，一套又一套的。赤发你这么光明正大的抢人，难道就不怕鬼魔真人晋升元婴后找你麻烦？刚才的话当我没说过，我先走了。多谢真人提点，让我下定决心应战。哦，那你怎么谢奴家？是大恩不言谢吗？是个女人，是在馋我身子啊？好像也不是不可以。我陆离有恩必报，请真人放心，待我修行到筑基，定当送真人一份厚礼，以表感谢。鬼魔真人真的收了一个好弟子，妾身更喜欢你了。不过鬼魔真人知道妾身看上你，估计会找妾身麻烦，所以妾身先回去修炼，等修炼到元婴再来找你。终于走了，一个金丹真人勾到我一个炼气修士，想想都有问题。恭喜宿主，你的大力金刚法咒突破到第2层。终于2层了，以后同境界之下，我看谁敢对我大声说话。师弟，恭喜你了。多谢，敢问师姐是？奴家名为灵姬。陆师弟，你一番打斗累了吧？不如随奴家回洞府歇息一下，奴家下个面给你吃。咦，灵姬，你怎么在这里？那位大你100多岁的林师兄到处找你呢。听说他得了一份生子秘方，已经炼出了一枚丹药，正想让你服下，给他生孩子。你怎么还在这里勾搭小师弟呢？陆师弟，你可别被那女人骗了。这女人最为擅长和快要死的修士结成伴侣，然后等人一死，直接吞掉他们的遗产。哦，这么说来，这位灵姬师姐是个富婆。是哦，不过这灵姬常年强迫自己陪伴老头，心里隐隐有些变态。师弟，你若是想当他的相好，恐怕要吃一些苦头。师姐说笑了，多谢师姐提醒。不用这么客气，我早就看出你不同寻常，我就开门见山吧。你愿意做我的人吗？好家伙，魔门的人都这么直接。师姐，抱歉了，我已经对刚才那位真人一见倾心了。陆师弟，你可知道那位鱼沙夫人已经有道侣了？哦，那不是更好啊？没想到师弟你竟然是个曹贼。不过师弟你误会了，我说让你当我的人，是想拉拢你和我站在同一阵营。同一阵营？不错，佛门道盟即将攻打万魔山，这天下即将大乱，这将是一个危机，也是魔门大一统的机遇。而我是要当魔门第1个女魔皇，师弟你愿不愿做女魔皇背后的男人？师姐好志气，不过师弟我人微力薄，恐怕帮不了师姐。有系统外挂我还给你当小弟，那不是白穿越了？师弟谦虚了，你可是有大气运的人，不然也不会轻易就发现2只灵鬼。那只是侥幸而已。哼。师弟，这里有一颗血符灵丹，一旦服下，提升1层境界。你若是答应，这颗丹药就是你的了。多谢师姐的厚爱，只不过我现在只想好好修炼，求得金丹大道之后再想其他的。好吧，那我就不打扰师弟修炼了。
对了，这算是我俩之间的秘密哦，你可别告诉别人。师姐，请放心，我这人一向嘴严。好，我信得过你。今天和你聊得挺开心的，下次再见。师姐慢走。师弟，看来你非但运气不错，连逃运也不错呀。师兄，你怎么来了？你不是在万魔城吗？哈哈，有人飞剑传音告诉我，你和丽景起了争执，我就立刻赶回来了。怎么，师兄，我突然回来，没有碍着你和绿河师姐成为管鲍之交吧？师兄说笑了，我和绿河师姐只是刚交的朋友，交情并不深。我懂的，刚交的朋友嘛，日后交情会深的。来，这是我在万魔城买的百仙药，试试。那就多谢了。师弟，你这次惹了大麻烦，你杀死了丽景的弟弟，丽景一定会找人报复你。他是黄泉真君的关门弟子，在一众真传中声望很高，仅次于绿河。哦，还请师兄细说。整个宗门宗主地位最高是炼虚境界，紧接着是化神境界的太上长老，随后便是元婴金丹境界的一众长老，最后便是我们这些筑基期的真传，分为5个派系，其中势力最大的便是绿河。这绿河随时都可以突破金丹，但偏偏不突破，就是准备拉拢更多的人，为自己造势，继续当下一个10年的首席弟子。首席弟子，也就是我们阴冥鬼宗的门面。首席弟子可以享受丰厚的待遇，还可能会被太上长老指点1、2，总之好处多多。难怪这个绿河在到处拉人。对了，绿河招揽你，你没答应吧？没有，没有就好。师弟，你别看绿河对你青睐有加，他其实是弯的。弯的？师兄，你是怎么知道？一言难尽啊。看样子这应该是个悲伤的故事，要是说出来让我开心一下就好了。不好，雷劫提前了，师尊开始渡劫了，走，去别的地方看师尊渡劫。